都是在右打者的外角。再来一颗，故技重施来看，一垒审认定有出棒，江亮伟遭到了3振，连续3颗曲球就3振掉了江亮伟。这颗球没有问题哦，棒子确实出去了。内野的弹跳球，王维成传球没有问题，刺杀了击球跑垒员柯玉明，2人出局。 对，王维成这一颗软弱的滚地球也处理得很精彩哦。这一颗就只有他唯一有机会啊，如果让给后面的江坤友，我想是比较没有机会抓到击球跑垒员。柯玉明虽然是捕手，但他的速度还算不错。对，快速的往前之后，顺势的把球甩向一垒，然后2坏，来一颗外侧的引诱球出棒。 是遭到了3振，许哲彦遭到了3振，麦立德投出了9上9下，前3局没有让任何统一狮的打者上垒。